大家好，今天大家分享雀巢兰。现在进入了雀巢兰的快速生长期，相信不少花友的雀巢兰呢都已经开始萌发新芽了，或者是长些侧芽。那么这时候呢，我们就要给它进行把它掰掉一些瘦弱的或者是一些病弱的枝条呢，把它摘掉之后，我们再给它重新长些粗壮的新芽，能让在后期的时候开花更加旺盛。这一盆雀巢兰呢也是扦插的，它的长势非常快，但是呢有倒伏的现象。看一下，我们先把一些病弱的或者是一些瘦小的枝条把它掰掉，像这种畸形的我们就要把它掰掉，没有观赏价值而且会消耗大量的养分，我们就把它掰掉。还有这个枝头它分支的比较多，那么我们一条主干上来只能留两个比较健壮一点的枝头，这样的话才有利于它生长，也能让它开花的好。像这些长得多的这些侧芽呢，我们把它掰掉，一些瘦小的不生长的把它掰掉。像这些比较薄的，看一下这个已经没什么用，把它掰掉。看一下这一个枝头长了一二三四五，长了五个枝头，那么我们就把这个不健壮的把它掰掉。还有这个根部这里长的这些也是比较瘦弱的，它也不会长大的，开花的质量也不好。掰掉之后呢，就是给它补充一点养分。那么我们可以使用一些肥力比较温和的丙肥水，这丙肥水里面所含的氮磷钾元素是比较均衡的，而且肥力比较温和，不会伤到这些扦插枝条，能让它快速的生长。因为这个枝条呢有倒伏的现象，那么我们可以给它使用一些叶面肥给它喷洒。叶面肥呢，我们可以使用磷酸二氢钾，因为它能起到一个抗倒伏抗黄叶的一个功效。只要我们坚持每隔十天给它喷洒一次，这样的话它就会生长的比较挺直，提高观赏价值了，那么在后期开花也是比较旺盛的。使用这个丙肥水浇灌根部的话，我们一定要给它稀释水，因为它里面的浓度比较高，1:300的比例给它稀释水，这样的话就不会烧根也不会烧苗了。好了，这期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